2021年3月2号星期二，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今天新闻通一开始要告诉你的是，国防部高级部长伊斯迈沙比里在刚刚5点召开的记者会宣布，雪兰莪、吉隆坡、柔佛和槟城的行动管制令 MCO 将在3月4号，也就是来临的星期四结束，从3月5号起改为落实有条件行动管制令 CMCO， 直到3月18号。吉打吉兰丹、森美兰、沙拉越和霹雳将继续处在 CMCO 的状态。另外，马六甲、彭亨、登加楼、沙巴、布城及纳敏则会从 CMCO 转为 RMCO， 玻璃市则继续处在 RMCO 的状态。全国各州除了沙巴的民众，从3月5号起都被允许在各自的州属范围内跨县，但依然是禁止跨州的。至于沙巴，是沙巴州政府主动要求继续禁止跨县2个星期。我国已经启动全国冠病疫苗接种计划，目前正处在先为前线人员接种疫苗的第一阶段。根据科医部长凯里，截至今天下午2点，全国已有43,881人接种冠病疫苗，另外已有超过166万人登记参与冠病疫苗接种计划。但这166万人其实只占我国总人口的6.多%，他因此就鼓励大家踊跃登记。这边厢说的是民众登记率太低了，怕打疫苗，但另一边厢却又传出有些并非前线人员的所谓 VVIP 插队的现象，搞到真正需要先打疫苗的群体被遗忘。滨州地方政府委员会主席加日新今天召开记者会时就发火了，不满濒危两地市政厅的前线人员没有被纳入首批接种疫苗的组别，他因此要求相关部长立即纠正。另外大马药剂师协会署理主席陈永玉则是说，尽管在政府及私人医疗机构服务的药剂师已经被纳入首批接种疫苗的名单内，但在全国各地药剂行服务的社区药剂师却没有被提及。他说，社区药剂师每天也会接触不少民众，包括健康及患病的民众，在抗击疫情及守护民众的健康也扮演着重要角色，因此应该把社区药剂师明确列入首批接种疫苗的名单中。除了新冠肺炎，我们接下来可能还得面对烟霾的问题。截至今天下午3点，我国是有5个地区的空气污染指数介于100至200点之间，也就是处于不健康的水平。这5个地区4个位于雪隆区，也就是 Johan Sedia、Bangi、Klang 以及 Badaling Jaya， 另一个则是彭亨州的 Rambin。国内其他地区则处于100点以下的中等良好水平。近期天干物燥，除了我国境内出现好几个热点，根据东盟气象中心发布的图像，邻国印尼、泰国、缅甸、辽国、柬埔寨、越南都出现不少热点。厚厚的烟霾层是覆盖着泰国、缅甸及辽国，大家这个时候可要戴好口罩，不仅能防新冠病毒，也能防烟霾。今天的新闻就给您播到这里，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回再见。